阿兰师傅，我已经决定好了，以后就跟着你了。没问题，你先把这个机油倒掉吧。好的。加新机油。师傅慢走。要不要先换套衣服啊？没关系的，我就穿这个吧。那我们先干活，等忙完了，我带你去买被子，你就暂时住在厂里面。可以的，我都听你的。今天我要把长城炮的车壳给喷了，和原车一样的颜色。先把胶带给撕了，喷一点除胶剂在上面。这个是沙子，我们一起把车壳打磨一下。好。先让依依打磨，我去切一块铁皮调油漆。是这样的车。我再等1分钟，或许下1分钟看到你闪躲的眼。一共400块钱，2瓶底盘装甲，2罐油漆。正常来说，一个全车漆1罐就够了，但是我的车包括了车门里面、外面都要喷，所以加了1罐。累不累？还好，就是手有点酸。哦，对了，刚刚有个车主来找你。找我什么事啊？他说他的故障灯亮了，想检查一下发动机。走了就算了吧。走吧，我和你一起打磨哈。车壳已经打磨好了，好累啊！把它顶起来，喷底盘装甲。把机盖、叶子板、车门全部拆掉，单独喷漆。现在要把门和机盖都喷上漆，依依你去外面吧。好。油漆已经全部喷好了，现在出去把发动机吊在大梁上面。可以了，今天就到这里吧。我带你去看一下你住的地方，小心一点，楼梯有点高。你看一下这个房间怎么样？可以的，我要求不高，晚上没老鼠就可以了。小兰，可以给我涨点工资吗？你要不涨工资的话，我明年就留在老家了，不过来了。又要涨工资啊？要不晚点再说吧。有一个车发动机异响，车主不敢开，我们过去给他看一下。好，我去准备工具。这是那个雅阁车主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师傅。不废话了，先看看啥问题。发动吧。小刁，你有没有听出来是什么声音？听不出来。踩油门。听到了，这一块在响。那你说这个要怎么修？用排除法把皮带一根一根拆掉，然后再启动。如果还响的话，就是发动机内部坏了。行吧，那你先拆皮带。小兰，我让你带的东西带了吗？小兰，皮带拆掉了，你来看一下。皮带拆掉了就先发动吧。踩油门。声音还在。那就是发动机里面坏了。先熄火吧。先给他把这个盖子拆掉。
先把气门盖子拆掉，看看链条，感觉有一点点松动。现在打算把链条拆下来看看。断了，皮带盘的螺丝太紧了，套筒都已经用快3个了。在拆曲轴盘的时候出了一点意外，螺丝太紧，套筒都拧破了。在附近又买了几个套筒，再试一下。哎呀，好，终于松了。把这个盖子拿掉就能看到问题了。发现问题了，机油泵的链条螺丝坏掉了，现在链条很松。把链板拆掉。但是我把面板拿掉之后，发现一个更大的问题，里面的牙纹坏掉了，在这里肯定是没有办法修了。现在需要把车拖回去，让专业的人重新开一个螺丝孔。不修了，找一个拖车拖回去吧。专业的大师我已经请来了。现在焊了一个疤，然后把它打磨平整，然后再拱上螺丝牙纹就可以了。先把大师傅的钱付了，他今天还有好几单，挺忙的。已经全部装好了，去发动一下。OK 了，可以了，已经没有声音了。小兰，你感觉我今天干活怎么样？干活还可以，至于涨工资嘛，要不明年再说，因为我不知道明年我还继不继续开修理厂。前面有一个人在向我招手，这不是我师傅吗？小兰，你去哪里啊？我刚从外面修车回来，你在这里干嘛呀？你看我这个样子还能干嘛？你的车又坏了？对啊，就是现在挂上档不会走了。是不是半轴又断了？不知道，我一个人也看不到，要不你下车来帮我看一下。好。等一下，找一块石头，先把轮胎卡住，再来一遍。传动轴没有转。那你先出来吧。这个可能是那个自动变速箱坏了。我刚刚看到你这个前面有的地方在漏油。前面是发动机和变速箱又没关系。你看你这个水壶上面全是油。哎，你看还在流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个应该是机油，看一下机油标尺，不是机油，机油挺多的。那会不会是变速箱油？我下去看看。这油看起来有点少啊，就只放出来一点点油。师傅，你快跟我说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啊？其实问题很简单，你把这个水箱拆下来你就知道了。挂不上档跟水箱有什么关系啊？我是你师傅，你要相信我的话，你就赶紧拆。好吧，那我去拿个盆，先给它把水放掉。它这个要先拆护板，这块护板好重，大概有30多斤。放水螺丝特别紧，拧不动，直接拔管子。这里面全是白色的，这个拿掉，先拆电子风扇。现在就可以把风扇拿出来了，风扇拆掉了。兄弟们，我大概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这2根管子是自动变速箱的，它是连接到水箱的，很有可能这里面内部漏油。把下水管拔掉，全是乳白色的。等修好之后，还需要清洗发动机内部。把2根变速箱的油管拔掉。水箱拿不出来，下面还有螺丝。现在给它把保险杠拆掉，
要把这颗螺丝拆掉。水箱终于拆出来了，这个是水箱，里面装的是水和防冻液。这个是油管，里面装的是自动变速箱的油。这里面有可能已经串通在一起了，我把它打开看一下。这里面就是自动变速箱的散热器，肯定有地方在漏油。把管子接上，把水倒满测试。看到漏气的地方了，就是这个地方在漏。师傅，这个水箱要怎么修啊？换一个吧，换一个新的。行，那我让小雕送一个过来。东西到了，先打开看看是不是一样的。确定没问题了，开始安装。因为发动机内部要清洗，所以先给它加普通水。师傅，下来帮一下忙。好了，够了。最后把卫生打扫一下。我上车试一下。小兰，可以了，多少钱？加了6瓶油，换了一个水箱，你就给个成本价吧。好的，我回去让我老婆转给你。好。我自己的车坏了，挂上档不会走，像这种情况100%是变速箱里面坏掉了。但是自动挡的我又不会修，我找了一家专修自动变速箱的，老板说要3000块钱左右，3000块钱真的好贵呀。但是不修的话，这个车就报废了，不能开。现在最好的办法就是自己先打开看看，如果简单的话就自己修，复杂的话就找别人修。这个车小，轮胎也小。把车顶起来，把变速箱油放掉，把半轴拔出来，把发动机顶住，然后拆变速箱。转。好。就放这边地上。这个变速箱维修我得小心一点，因为从来没有拆过，有可能会出现拆掉装不上的情况。接下来我就把自动变速箱打开，我从来没有拆过这个东西，如果拆掉装不上的话，只能找别人修了。这个是滤网，就一颗螺丝。这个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也不知道怎么判断好坏。继续给它把后盖拆掉，这里面就只有2个齿轮。继续给它把大壳子拆掉。这个是空壳子，这些东西我都不知道叫什么名字，反正见螺丝就拆。这个东西像电路板一样，这个是差速器，我知道。东西好多啊，看起来比发动机还复杂。这个是离合器片，和手动挡一样，挂上档不会走，有可能就是离合器片打滑了。下面还有东西，都把它拿出来。这底下还有一组离合器片。我好像发现问题了，就是这个卡环断了。我不知道它有什么作用。
挂上档不会走，这个应该就是主要原因。再检查一下其他有没有损坏的。全部检查了一遍，这个离合器片看起来也不怎么好了，其他都是正常的。为了一次能修好，我打算把离合器片和卡簧都换掉。现在需要购买配件，配件的话大概是700-800块钱。配件已经买回来了，现在给它装回去。已经全部装好了，油也加好了，现在上车试一下。挂 D 档，轮胎会转吗？不会。那完了，挂倒档试一下。挂倒档，现在会转吗？还是不会转。兄弟们，我的长城炮车壳到了，叉车我都已经提前找好了，往这边打一点。先把车壳插起来，然后师傅再把货车开出去。再把车壳慢慢放下来，下面放4个辅助轮，方便等一下移动。车壳已经卸下来了，车斗也已经卸下来了，把运费付给货车师傅。好，师傅，谢谢你了，这么晚了，辛苦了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车壳的木架已经被我们拆掉了，这些小木头也没有浪费，被我们锯成这种一小块一小块的，可以用来烧炉火，放点柴火进去，再加点煤炭。哇，好暖和！小兰，有一个人找你。这个人是来看泡水车的。来了，在那里，我带你去看一下。就是这个车，你看一下，我在里面干活，有问题的话就叫我。现在我要把这个车壳安装上。先用叉车把车壳吊起来，然后把木架子拿掉。现在把大梁推进来，把车壳放上。老板，你过来一下，怎么啦？车主说我的车没有晒干，这个玻璃上全是水汽。这个是玻璃起雾了，正常的，跟泡水车没有关系。这个没有关系，玻璃都看不清楚，很影响安全的。那你等我一下，我给你处理。好的，那我再看一下这个车。小兰，快点！来了来了，先给他把方向打死，然后再往后面推。位置对准之后，就把车壳放下来。再稍微调整一下，车壳的位置都对了，现在把车斗放上。这个车斗就在这里不动了，直接把车推出来。现在车壳和车斗都已经安装好了，但是很遗憾，位置对不上了。哎，位置相差了很多。现在只能重新校正大梁，明天再说吧。看一下炉火怎么样了，快灭了，再给它加点煤炭。